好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来推荐一首目前非常流行的舞曲，叫做《浑身是劲》啊，由蔡昭慧老师所编舞。台湾全省的老师很多老师都有教这首歌。首先呢，它的前奏有4个8拍，然后我们先停1个8拍，从第2个8拍开始做动作。好。那我背面为大家示范，从第2个8拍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左脚点踏。好，那这个第8拍点踏完了以后呢，脚尖不要朝前面，7、8，你的脚尖可以朝左斜前，因为等一下抬脚的时候，脚才不会拐拐的哈。3、2、3、4、5、6，重心我们要身体右转，重心移到右脚。7、8，手掌打开，好，右手掌心朝前面，左手手掌搭你的左腰胯，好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左转重心移到左脚，7、8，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。前5呢，我们要打开右手掌，重心移到右脚，打开右手掌，前5有7个8拍。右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8，把你的右手掌打开，换重心左脚，左手掌先盖起来，再打开左手掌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3个8拍出右脚菱形步。3、2、3、4、5、6，打开左脚。7、8，第4个8拍再做一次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做完前5、7个8拍以后，接第1段4个8拍。好，踏出右脚出右手，踏出左脚出左手。右手2拍，左手只有1拍。好，右脚，右手1、2，踏出左脚左手，3、4，好，右斜前，身体转向右斜前，两手手掌打开。好，5，停1拍，第6拍，6交叉一次，打开。7，好，交叉下来。8，第2个8拍，左转左斜前2拍，重心移到右脚。2、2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要出右手掌，好，右手掌各1拍，右手3，左手4，好，双手下按，5、6，臀部左绕圈，7、8，第3个8拍我们要往左边走，左脚点踏，右脚点踏，3、2、3、4，踏左脚右转，5、1拍，往前重心踏右脚。6、1拍，再出左脚，7、8，第4个8拍，右脚前点后踏，4、2、3、4，左脚后点前踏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第2段8个8拍，点出右脚，左手弯曲，手肘在胸前，掌心朝自己，右手掌心朝下，1、2，重心移到右脚，收左脚，3、4。开左脚往左边滑开，两手交叉打开，5、6、7、8，收右脚。好，手肘弯曲，往右拉，开右脚，滑开。2、2，左脚后踏，右脚前踏。3、4，好，往左滑开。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3个8拍，踏右脚，踏左脚，右左手拍后腰。3、2、3、4，臀部右后绕圈。5、6、7、8，在踏出右脚跟左脚的时候，左右手出拳。4、2、3、4，手肘往右上拉。5，往下出拳。6、7、8，好，这是第二段的前4个8拍哈，我会分成2之1、2之2。好，第2次2之2，再做一次，重心移到右脚。1、2，收左脚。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，开右脚，手掌交叉往上打开。3、2，分开，往上手掌重叠。3、4，拉下来，再
在头部的后脑勺5、6，两拍，臀部右左摇7、8，好，第4个8拍，两边拳头打开4、2，左脚脚尖后点的时候，双手往下弹手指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就是第2段的8个8拍，我把它分成2小段。因为等一下第2遍的第2段会只有做7个8拍，就是只做到第3个8拍绕臀部，然后出拳拉手肘，那个没有做，哦，少了第4个8拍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要接第3段，踢右脚踢左脚，第3段右脚踢2、3、4，我们要开右脚，我们要扭脚，所以我只要抬脚跟右扭，左扭。右扭的时候，重心踩下去。我们的右手呢，当你的头顶，左手当右腰，然后眼神看右下方。举右手就看右下方，举左手就看左下方。好，我们再重新做一次第3段。踢2、3、4，右左右边2、3、4，左右左边。第3个8拍，拳头弯曲在胸前。降下来，再由两侧打开，弯曲胸前，再打开。我们的脚呢，先踢落地，点左脚踏右脚；先踢落地，点右脚踏左脚。所以第3个8拍是踢2、3、4，踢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，微微的右斜前转腰，两手拳头打开，点着右脚重心踏下去。4、2，收回来，3、4，好，这个在胸前，好，再点出左脚，掌心相对，5、6，收左脚，7、8，好，第5个8拍，右脚右斜后退，手掌打开，5、2、3、4，好，左脚左斜后打开，手掌往前推2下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开右脚，左手叉腰，右手拳头。打开，拳头掌心朝上，6、2，重心右脚，好，移到左脚的时候，把拳头盖在胸前，3、4，好，再拳头打开，倒插左脚，5、6，点开左脚，7、8，好，第7个8拍，踏出左脚，双手绕头，踏出左脚，右后转，1拍，7、2，好，右脚，然后再踏出左脚，3、4，两拍，再踏出右脚。5，左手回前面，6，往前踏左脚，收右脚的时候，右手弹手指，7、8，好，再往前走2步，加4拍，1、2、3、4，这是第3段。第3段再数一次拍子哦，踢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，踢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加4拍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做完第3段以后，开右脚接前5，前面的2个8拍，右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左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接第1段。第1段做完以后，接第2段。好，那第2段呢？我示范一次，因为第2段只有7个8拍，少了1个8拍。第2段点出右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做到这里就要接2之2，好，第2段的后半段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右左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做完以后，会接第3段，好，踢
2、3、4，右左右边，2、2、3、4，左右左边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加4拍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第3个做完以后，会接间奏2。间奏2就是开右脚以后，双手放腰胯，右2，左2，5、6，拍胯2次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拍胯，然后再抬脚，好，抬膝盖。好，那背面示范一次，间奏2有4个8拍。右2，左2，5、6，右拍胯，左2，右2，左6，左拍胯，3、2、3、4、5、6，右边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左边。好，这个间奏2。右摇左摇右拍胯以后，加抬脚4个8拍，然后会接前5 7个8拍，前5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做完以后会接第3段，好，踢脚的做2遍。第1遍正常的7个8拍，加4拍，所以后面重复第3段2次的时候，第7个8拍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加4拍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接第3段的第2次，就在原地踢脚，好，然后第3段的第2次，做完第7个8拍，7、2、3、4、5、